无锡的第二天竟然下雨了，希望雨快点停下来。但是既来之则安之吧。我们来到了惠山古镇。古镇上有许多历史名人的祠堂，真的非常符合人杰地灵4个字。雨天游客稀少，远处的惠山寺宁静而庄严，犹如一幅画卷展现在我们眼前。雨丝如烟，绵绵不断，为这座江南名园寄畅园蒙上了一层轻纱。这里溪水淙淙，绿树成荫，一步一景。我们悠闲地逛着园子，耳边只传来风声和雨声，感觉整个世界时间都慢了下来。穿过玉碑亭，耳边传来了悠扬的钟声。下午雨还是没有停，我们来到了东林书院。也许当年顾宪宠也是在这样的雨天写下了那句“风声雨声读书声，声声入耳，家事国事天下事，事事关心”。2天的无锡之旅让我看到了不一样的美，期待下次再见。